大家好，今天门卫的师傅说他们屋的空调不冷，让我过去看一下。因为这个空调冬天的时候还是能正常工作呢。我原以为它是调的模式不对，但是呢一看遥控器又没有问题，它也确实是调在了制冷的模式下。那么这就应该是空调的问题了。于是呢我来到了室外，发现风机是正常运转的。接下来我们来测量一下外机接线柱的电压。最右边是零线，左边的第一颗线是压缩机，它的电压是230伏，应该是正常的。第二个是风机，这个也应该是正常的，因为风机运转是正常的。下一个就是四通阀，正常情况下四通阀是应该没有电的，这就说明内机给外机的供电是正常的，外面风机运转正常。最大的可能就是压缩机有问题，或者是启动电容的问题。于是我拆开了顶盖，这是一个定频的杂牌子空调，这个圆柱形状就是电容。我们拔掉电容上的一颗线，然后来测量一下电容的容量。这个电容一般是30到40微法，现在万用表显示它的容量是1.32微法，很明显这个启动电容是有问题的。于是我更换了一个新的电容。我们接下来测量一下新电容的容量。新电容标注的是35微法的，实际测量是34.8微法，这个电容也是符合要求的。更换电容非常简单，就是一个把电线插拔的一个过程。我让门卫的师傅插上电源，然后打开空调。这时空调的外风机和压缩机都运转正常了，不大的功夫，室内也凉风习习，这个空调就算修好了。